今天开始啊，正式的上电磁波。那么今天上第一章啊，第一章就是对波呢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但是这个简单就是说，我们从最初最初的概念啊来介绍波。即使你以前对波的印象不太深刻，现在学还是可以啊。所以我讲课都不是很快哈、就是希望我们听了以后啊都能够了解。好，我们这一章呢主要的这个结束有波的现象啊，波怎么形成，就是波的现象，就是介绍我们大自然呢 啊有这种波的现象哈、然后这个波怎么会形成波呢？然后有了波以后，你怎么把波的函数用这个数学的符号啊，把波把它表示出来？然后我们为了要计算这些波的，比如说波的重叠啊，因为波有重叠性、叠加性。所以我们就用向量啊，然后这个我们就看正弦波的叠加现象，然后呢我们就用复数来表示向量，最后波函数的实谐形态，这是我们最常用的哈、最常用的这个形态。好，我们现在就看下面一个。好，波的现象。好，大自然所有的现象，又搞错了。大自然所有的现象啊，都是以物质与波的形态表示出来。我们看到的都是物质哈，这些都是物质。然后呢，你可以看到有波的现象，比如说我们走到水边的时候啊。也不晓得什么样的原因呢、我们总喜欢拿一块石头丢到水里面去，于是水就会产生水波啊，一圈圈的涟漪，不断的扩展。或者是风吹过稻田或者是麦田的时候啊，你看到这个稻穗跟麦穗啊会成为浪的这种形状啊，那么这些呢都是一种波的现象啊。大自然通常就是说我们可以分成物质的现象跟波的现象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的波啊有很多种，有所谓的弹性波、电磁波跟物质波啊。那目前我们是分这种三类。好，那么在物质波就是由物质里面产生的波啊。那么物质为什么会产生波呢？就是说它物质里面的质点受到扰动的时候，那么这个扰动啊会从这个质点开始啊慢慢的啊传递到周围啊，不断的就是传递到周围的质点，然后不断的传出去啊。那么这个就是就是物质波，比如说我们的神波、绳子的波啊、弹簧波、水波等等，这些都是属于物质波。好，又按错了。运动中的质点，这个是物质波啊。质点在运动的时候啊，我们看到是物质，其实它呢，你们学过近代物理都知道，它也有一种波的存在啊。那么这种波呢？我们称它叫做我看物质，不等等啊，像这个我们的电子在运动啊，那么它会有波，它除了电子运动它有这个动量之外，它也是有波了哈、这个就是所谓的物质波哈、好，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
下一页啊。好，那么我们有这么多种波，我们今天主要的是要讲这个电磁波。不过电磁波这种波啊，我们眼睛看不见啊。那么在物质里面，就是物质里面产生的弹性波啊，这是弹性波，我们可以看得见啊。所以我们就由弹性波，我们看得见的这种波啊，比较具体，比较好讲，比较好理解，我们就用弹性波来作为我们的这个一开始啊，来介绍波的现象。然后呢啊，我们再把这种现象啊应用到这个电磁波上面啊。弹性波啊，我刚刚讲过，它是因为物质的振动而产生啊，它比较容易了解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讲了这个波以后啊，我们在普通物理啊都有讲过，这个波用振旋函数或者余弦函数把它表示出来。但是我们最就是振旋函数跟余弦函数都是所谓的叫做谐振形态啊，叫做波函数哈，我们称它叫实谐形态啊。等一等我们会讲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个实谐形态啊，我们用复数形态把它表示出来啊。那么这是以后作为详细的介绍啊。那么现在我们就开始来看哈。你看，这就是我们常常看到的波啊。水波，好，神波，你在这抖一下的时候啊，那它就会有这么一个波形啊，从这个地方传过来啊，整个的波形啊传过来。那这个弹簧，这种波叫神波，其实它是属于横波啊。我们等等会讲，就是它的振动方向都是向上或者向下振动，它的行进方向是向前，所以振动方向跟行进方向垂直的这种波，我们称它叫横波。那么还有弹簧也会有波啊，如果你是拉着弹簧的这一端啊，往外拉一下再回来哈，这么前进后退来拉这个弹簧的时候啊就一声一缩，那么这个弹簧呢，它会有，你看比较稀疏的地方，比较紧密的地方哈，这么看紧密的地方往这边传，看稀疏的地方也是往这边传。那么这个呢是弹簧波，但是它是属于纵波。纵波就是说这个弹簧在里面的震荡啊跟它的行进方向相同，因此我们称它叫做纵波。那么如果你拿着弹簧是这样上下在抖动的话呢，那这个弹簧会形成这样子的一个震荡行为哈。那么这个就是一种横波，因为它震荡是跟行进方向垂直的啊。好，那么这就是我们看到的一些波的现象。好，那么我们单单看到波，我们知道有波，但是你光看这个形状有什么意思呢？啊，这个波到底有什么用呢？啊，它这个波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传播呀？我们知道这个波，最初我们以为是这个指点哈，从这边传到这边来，因为它这样震荡，这个波峰你看它往这边传，以为是有指点传过来。但事实上我们看到是没有，因为我们可以在这个某一个地方啊用一个颜色的漆把它漆上去，但你抖动的时候啊，你看到有波往这边行进，那你去看看这个有颜色的这一点呢，它有没有前进呢？结果它没有前进，它只是在这里上下的震荡。所以我们知道波的传播啊，不是物质在传播啊，它是什么东西在传播呢？
那我们知道它是它的动量在传播啊，因为你抖动有能量啊，让这个绳子震荡啊，这个震荡传到这边来的时候呢，能量也传过来啊，所以它是一种动量跟能量在那里传播啊。所以不是指点在传播。好，那么你如何来应用这个波呢？啊，我们光看它没有意思啊。如果你能掌握它啊，它是如何传送这个能量啊，它传送能量的时候是什么方式传，就是说我们输入多少，它传到这里的时候啊，功率是不是跟我们输入的一样等等，我们要了解这一套。要了解这一套的话，你光看没有用，你必须要把这个波能够用数学的符号把它表示出来啊，那也就是说你能够把这个曲线呢，它不但曲线的形状要表现出来，它往这边移动的速度也要表现出来啊。那么你要把它这种特性呢，用数学的符号把它写出来，这个叫波函数。你怎么写？你要怎么写这个波？各位可以想想看，你什么办法？什么办法写这个波？又跟它震荡的位置有关，又跟时间有关，要怎么样？你们要跟着我，我问你问题，你要动动脑筋哈。有什么办法？是不是很麻烦呢？好像很复杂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我介绍，啊，介绍一种，就是说，有一种办法，如果我能够把这个，比如说我要写这一段啊，或者是这一段，我把这一段的形状，比如说我们以这个为基准线，那么这一点震到这里，这一点呢从这里震到这里哈，每一点对它的平衡位置的这个位移啊，我们能够描述的出来的话，那么我们不就把这个形状啊，就可以用个函数表示出来吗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么但是这个形状不是固定的，它不是固定的，它在跑啊。那你怎么样子量说这一点在哪里？这一点跑到震到哪里？这一点震到哪里呢？这是一个技术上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等等会讲哈。好，就算你把这个函数的形状描述出来了，但是它跟时间有关呢。它这一秒在这里，下一秒可能就跑到别的地方去了，它不断的前进呢。那你怎么样子描述它呢？好，这就是我们要啊，比如说我们针对一个现象，我们要研究它，要给它一个，要用数学函数表示它的性质的时候啊，我们要想办法啊，任何都要想办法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就介绍波的形成。哎，好，我们刚刚讲过，波有横波，有纵波啊。横波跟纵波它必须有介质才能传播，比如说要有物质，要有物质作为介质才能传播，像水有水，水波有水作为介质，绳波呢是绳子上面的这个分子啊，作为它的这个介质。然后还有我们主要要讲的这个电磁波啊，它不需要介质啊，它在真空里面可以传播，因为它不是属于物质波，它是电场的变化跟磁场的变化啊，电场磁场不一定要在物质里存在哈，因此它不需要有这个介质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
啊，这就是神迫。刚就是说我们意思就是说，他这样子在往前跑的时候，你怎么样把它的函数写出来？你看它这个，这是一个空气柱，这边有一个活塞，当你把这个活塞往后拉，再往前推的时候啊，它里头的空气会受到压力，你推它的时候它有压力，压力比较大，比刚刚要大，你拉的时候呢压力又变小了，所以压力大的时候这空气啊密度就比较大，压力小的时候呢空气的密度就比较小啊，于是你就会看到里头啊会有这么一个区域，比较密的区域往前跑啊，也比较稀疏的区域也往前跑啊，这叫疏密波。那么我们也是一样，你怎么样子把这个波函数啊，这个波用函数把它表示出来啊，那这是我们马上就要谈到的，这是电磁波。你看电磁波是什么呀？有电场啊，电场，这个是电场，这个电场，这个电场，这个是磁场，磁场，磁场啊，在震荡所产生的，哎，它不需要介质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看波函数啊。哎，这里就是说我们有一条水平伸展的绳子，就像刚刚那个人在抖绳子一样啊。这个绳子呢用它的外力，就是我们的手，比如说我用手在抖它，产生一个 pulse 啊，脉冲波。那这个脉冲波就有一个形状像脉冲一样啊，然后呢以速度 v 向前，我们令这个叫做 x 的方向行进，在行进的这个期间呢，它的形状不改变，波形呢这个波形呢，它除了是位置的函数啊，它还是时间的函数，因此你要把这个函数写出来啊，它又要是时间的函数，又要是位置的函数，因此我们可以把这个函数呢，我们现在不晓得什么呀，不，我们先用个符号表示，它就是 function of x and t， OK， 好，那你怎么样子把这个函数啊写出来呢？怎么写出来呢？那我们刚刚说，好，就算是你现在不管它移动啊，就在这个位置要把这个波的每一个位置啊，它的 y 就是它从这一点啊移动移开的这个高度，我们称它叫做位移了啊，这就 y 就是位移啊 ，y 现在我们假设这时间冻结了哈。现在先不要看它动啊，时间冻结就看它 y 跟 x 的关系，你怎么让时间冻结啊？这个绳子在坡在跑哎，你怎么让时间冻结啊？有什么办法？有什么办法让时间冻结啊？好像打篮球，你喊一下暂停就暂停了，你叫它暂停它会不会暂停？不会啊。那怎么办呢？啊，我们有一个办法，就是说，当这个波在这个地方行进的时候啊，我们用一部照相机把它照下来。我按快门的，就是这个快门按下去，啊，就开始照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刻我们称它叫做 T， 又跑了。叫做 t 等于零，啊，这个 t 等于零。好，那你照片把它洗出来的时候，照片上的波会不会跑？会不会跑？不会跑。那个照片上的形状就是什么时候的形状啊 ？t 等于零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可以在照片上量度嘛，某一个位置它的位移是多少？某一个位置位移是多少？就像这个哈，某一个位置位移是多少？
然后把它写出来，然后把这个位置跟位移的关系哈，把它找出来，你就可以写出一个函数。这个函数呢，就是啊，这个函数就是什么？就是这个，这是位移，它是位置跟时间的函数，时间等于零。好，这个时候的函数我们用 f(x) 来表示。啊，好，那么它的移动怎么办呢？啊，移动没关系，比如说你照一张照片呢、啊，它这个 pulse 你让它产生很多 pulse 嘛哈，或者是说，你同一张照片，啊，我按一下的时候，正好 t 等于零，然后我紧接着按第二下，波已经跑到这里来了，对不对？我第一次按快门跟第二次按快门，这个时间我不是可以算出来吗？对不对？时间可以算出来，然后我就可以知道说，哦，这个波从原来的这个位置经过 t 秒以后啊，跑到这个位置，那么它的速度不就可以算出来吗？对不对？速度我就可以知道了哈。那么我们用它一种特性，因为它这种 pulse 啊，它在移动的时候啊，它的形状不改变，它在这个地方的形状跟这个地方的形状完全一样，我们用这个特性哈。那么我们就说啊，这个形状是产生在什么时候呢？是 y 哈，值在 x 位置 x 另外一个 x， 这是另外这个 x 跟这个不一样哈，已经跑到另外一个位置了。然后这个时间是 t 的时候，它是这个函数。好，这个函数跟这个函数跟这个函数有关系，它两个值都相等哎。是不是值相等，形状一样，对不对？啊，那这个怎么会跟它一样呢？啊，那差在哪里呢？啊，就是差在这个，就是说它现在是 t 秒，啊，位置在 x， 因为 t 秒它跑到这么远了，它就跟它在这个位置的前面，就是 x， 这是 x。减 vt 就是这段是就是 x 等于零啊，就跟这个地方一样了啊，就是说它就跟它前面位置啊少了 vt 的这个长度的距离，在这个位置的形状是一样，所以呢啊，那这个时候的这个函数啊，应该就等于这个函数里面的 x 啊。减掉 vt， 啊，减到 vt， 这两个要相等啊，我们就利用这个，啊，于是我们就说好，所以以后遇到波呢，我们怎么处理呢？首先我们把时间冻结，把这个位移跟波跟指点的位置关系写出来，然后啊，我们测出它的传播速度以后啊，任何时刻 t 秒的时候，它的位移就是啊，就是原来的 x 啊，原来的 x 减掉 vt 就可以了啊。这就是我们把一个函数波函数写出来的一种技巧，有没有问题？嗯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没有问题，我们看下面。我们现在看一种最常用的波，叫做正弦波。正弦波，就是说它的形状啊，像 sin， 像 cos 的函数，这个叫正弦波。为什么这种波，最有用呢，最常用呢，就是说我们任何形状的这个波
任何形状，只要有周期性变化的这个波，它虽然不是看起来形状不是正弦，不是余弦，但是我们这个波啊，都可以用一连串的正弦波跟余弦波把它加起来啊，而得到啊，这个就是我们学过的这个 Fourier 啊 Fourier series 啊，可以得到。因此呢，我们对这种波啊，我们一定要非常的了解啊。比如说现在有一个正弦波，它在 t 等于零的时候，我们一开始就要看它 t 等于零哦。t 等于零的时候，它的函数是这个样子，这个是一个常数，常数就是我们一个函数啊，函数它大小是从正一到负一了啊，啊，这个前面这个我们以后会讲了，它叫做正负啊，不一定所有的波它的最大位移都是一都是负一嘛哈，啊，我们假定它是这某一种常数，好，然后它的角度里面呢，二派 over lambda 乘 x， 二派各位都知道啊 ，lambda 呢是一个常数，我们先不管它叫波长还叫什么，先不管一个常数 ，x 就是那个位置。为什么这个函数可以表示一个正弦波啊？你写 cos 也没关系啊。为什么可以表示正弦波？啊？为什么？想想看，为什么这么写？啊，我们读书的时候，哦，那你说这么写，我就把它记起来，就这么写啊。啊，我就记起来就好了，也没有想到说，哎，为什么要这么写啊？为什么这么写啊？原因就是，我们知道正弦波跟余弦波它一个特点就是什么？它是周期性的，对不对？周期性的，它如果以弧度来表示的话，啊，它每隔二拍弧度，它这个波就要重复一次，对吧？它的函数就重复一次，有没有这个特性呢？所以它里头一定有一个什么二拍啊。好，那你这个位置在变的时候啊，你位置在变啊，从这个位置变到这里，变到这里，那你会看到这个函数啊，有好几次的这个重复的变化。那你怎么样子把这个位置啊，你怎么知道从这里到这里啊正好一次变化，从这里到这里又是一次变化呢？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个常数啊，就是说你看，如果我把 x 被 lambda 来除，就是说我这个 x 啊是 lambda 的多少倍数，当我的 x 是 lambda 的一倍的时候啊，正好它就是 sin 多少二派，本来是零，当我的 x 前进到这个 x 等于 lambda 的时候，不就正好 sin 二派吗？对不对啊？这个函数又变成零，然后我变成两倍的 lambda 的时候呢，它又变成零，不就是好几次的这个 repeat 的这种行为吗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啊就要知道为什么这里有一个常数啊，为什么要加一个，这里要除一个 lambda 这个常数啊，我们要了解这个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说，这个是 t 等于零的时候的函数，那么t 等于 t 的时候，这个函数是怎么样呢？就照我们刚刚研究过波啊，在 t 秒的时候跟0秒的时候差在哪里啊？就是它的位置要怎么样？
减掉一个 VT， 就是 T 等于零这个时候的，就是这个啊 T 等于零这个时候的这函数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看原来是这个啊，这个都有啊，它乘 X， 这个呢就 X 减 VT， 那么就这就是 YXT 这个函数，简不简单啊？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这样。那么这个里头我们知道 Y 是因变数， Y 是什么？我刚刚说过，它是从平衡点垂直震荡上去的一个位置啊，位移，我们称它叫做位移 displacement 啊。那么 x 就是指点的位置， t 就是时间啊，时间 lambda 是某一个常数啊。好，那各位回去要把这个东西想清楚哦，你不要就把它记起来就算了啊。OK， 你要了解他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啊。好，这个完了以后我们来看，我们说这种波函数啊，刚刚讲的这个波函数啊，能不能画在这黑板上啊，可不可以啊？能不能画出来啊？可不可以画出来？你看它，你画出来的话要 y 啊，因变数跟 x， 要知道 t 也在变呢，啊，这画不出来啊。我们只有 y 轴跟 x 轴啊，平面上面了，你哪里来的一个 t 轴啊？啊，所以没有办法画。那么这个波实际上啊，它可以在哪里呈现呢？可以在这个示波器上面，或者是电脑上面呈现出来。它是一幅动画，一幅动画，啊，你在平面上面画不出来的了。好，那么我们不能一次把这个波画出来，因为你画出来它不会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可以分两次来画啊。现在就怎么又回去了啊？哎呀，分两次来画啊。第一次就是我们把波函数里面的 t 令它等于零，令它等于零啊。t 等于零的话呢，那这个 x 啊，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啊，这个 t 令它等于零，那它就是 ym sin 2 pi over lambda 乘 x， 对不对？就是这个。好，就是这个。好，那么好，这是分两次哈，这个曲线就是这个曲线 ，OK， 啊 ，t 等于零，那么这个 y 呢？跟 x 的函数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函数。你看当 x 等于零的时候啊，正好是零啊，那么当这个 x 不断的增加，这个 x 增加的时候呢，这个正弦函数是正的，正值就不断的增加啊，到一个最大值的时候啊，啊，正好就是 sin 这个里头正好是二分之派，三二分之派啊，然后就到了这个地方啊，又是零，对不对？你再过来的时候啊，这个曲线就变成这样子，所以它是这样的一个曲线，这样的一个曲线。你看这个曲线呢，啊，比如说从这里到这里啊，这一段跟从这里到这里这一段又一模一样啊，它这个重复出现。画出来是这个样子，那么我们就说哈，啊，你这个这一段跟这一段重复，这个时间都一样。那么你从这个地方，刚有没有写错？啊，
没有错啊，这个 purse 跟这个跟这个，这个在这里，然后跑到这里的时候呢，这一点就跟这一点完全一模一样。那我们就刚刚说，你的 x 每走这么一个距离的时候，函数值就重复一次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这样的一个距离，我们就称它叫做一个波长，一个 wavelength 啊，这就称为一个波长 ，OK， 啊 ，wavelength。然后它的最大值，最大的振幅啊，就是说，它这个波从这里，它是不断的上来了啊，到最大值，那这个呢 ，ym 叫做振幅 ，amplitude， 它最小值的绝对值也是 ym 嘛啊。好，这个是 t 等于零的时候。再来我们就把 x 等于零啊，刚刚那个函数把这个令 x 等于零，令 x 等于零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条绳子里面呢，我在某一个地方做一个符号，比如说比较明显的黄颜色的符号啊，我眼睛就看那个黄颜色，不会被这个波所牵动啊，我就一直注视这个黄的点子啊，那看这黄点子怎么样子震荡呢？它是上下震荡啊，上下震荡。那么它这个啊，它的你看，虽然这是 t 哦 ，t 跟 x 不一样啊 ，t 就是就比如说我们只看啊，只看这一点好了哈、啊，它就是在这个地方。不断的震动啊、哦、啊，不断，如果是位置的话，就这里不断的震动，这是我们看的时间了、啊、哈啊。那么 t 等于零的时候，这个函数还是零啊。当 t 增加的时候呢，这个是正的，正值不断的从零增加，但是前面有一个负号。所以整个的 y 零 t 就是往下降的啊，是这样的一个曲线。OK， 本来这里是这样子的啊，这个地方却是这样子的啊，那就表示这个值，我们看这个值点好了哈、啊，它就是正上下来，又上去，又下来，又上去，是这样子震荡了啊。那么我们看它每隔多少时间？它又重复一次呢，啊，比如说它这个地方是这里，啊，这里往下震，再往上去，再移到这里来，就是震荡一次，啊，每震荡一次，就是说你看这个是二拍啊，啊，它是它的整倍数，比如说，一倍或者两倍啊。三倍的时候重复一次啊，因此就说经过这么一段时间，它就重复一次，这个时间我们称它叫做周期啊 ，period， 啊，这 period 呢，这个时间正好是等于什么？啊 ，lambda over v 啊 ，lambda over v。本来这里有一个 vt， 本来是负。VT 了，我们把这 V 除下来了啊。好，那么就是说它经过一个周期的时间，它就震荡一次。那么反过来，它每一秒震荡几次啊？那么就是这个导数啊。这个导数我们用另外一个符号来表示，一个字母叫 F， 叫做 frequency， 啊，叫频率。来表示 ，OK， 好 ，v 等于 f lambda， 我们从这个，我们把这个值带到这个地方去哈、啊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关系 ，v 等于 f lambda， 这个是波的行进速度啊，波的行进速度，我们也称它叫做 wave velocity 啊，
OK， 它有好多种名字啊，叫做传播速度，又叫做像素啊等等啊。那这个就是我们介绍哈，函数里面的 YM 叫什么名称， Lambda 是什么名称， T 是什么名称， F 什么名称。好，我们懂了这个以后呢，那我们再往下看。所以啊，我们刚刚讲的是波的函数是这个形状，但是我们常用的不止这个形状，有这个，也有这个形状。那么这个到底是什么关系呢？那我们看，你只要把这个波里面呢，把这个函数的 lambda 分之一乘进去 ，lambda 分之一啊，这个 lambda 分之 v 呢，我们可以写成 t， 啊 ，t 分之一，然后就变成这个。写成这个有什么好处啊？如果你把波函数写成这个样子的话，那么它 x 前面这个系数啊，就是代表它波长的导数，知道吧？波长的导数。那么 t 前面的这个系数呢，就是周期的导数。所以你写成这个形状啊，你很容易的知道啊，这个波的波长是多少，周期是多少。OK， 好，那么还有这种形状也是我们常用的，这个形状是怎么样子形成的呢？就是我们把这个二拍啊乘进去，乘进去以后，第一项就有一个 lambda 分之二拍， lambda 分之二拍我们就令它叫做 k， k 叫做波数啊， wave number， wave number 这个很重要哈，啊，以后我们会知道它就是所谓的 propagation constant， 就是传播常数啊，它是一个向量的，它是一个向量啊，我们慢慢讲，现在先不讲，因为现在还没有出来啊。等到我们讲到平面波的时候啊，你就会感觉到这个要用向量表示啊，那么才能够把波函数写出来。好，那么第二项呢 ，2π over t， 那它就可以等于2π f。它是频率的2π倍。我们知道你震荡一次就等于这个函数做一个2π弧度的变化，对不对？ f 等于2的时候就是两个2π弧度啊。那因此呢，我们就说你震荡一次它的角度就是2π弧度，两次就是4π弧度，好，啊，这就用 radians per second 来表示。这个叫什么东西呢？我们称它叫做 omega， 叫做角频率，叫做 angular frequency，angular frequency。所以我们以后你读这种符号的时候啊，要稍微去思考一下哈。不要这个一下子就把它记起来啊，好像看到东西你要咀嚼一下才会觉得里头的味道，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，你别一下子就吞下去啊，根本不晓得你吃的是什么。各位都读过这个西游记有没有？有一次他们去摘人参果给猪八戒一个，猪八戒拿了就吞下去了，问他什么味道他都不知道啊。所以我们不能够什么东西都是吞下去，你要慢慢的去思考去咀嚼。好，我们再往下看，
那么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波最常用的一种就是 YM sin KX 减 Omega T， 没有这个东西。但是那个是怎么样，就是我们一个波在行进的时候啊，我们不是说你怎么样决定它 T 等于零的时刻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我把照相照下来啊，然后我在那个照下来那个 Pulse 的那个最开始的那里画一条纵轴，就那个地方我们就称它叫做啊 X 等于零或者是 T 等于零的时候啊。但是你拿到一个坡，看到一个坡在行进的时候，有没有一个轴正好是 x 等于零 ，t 等于零啊，固定的，有没有这么一个轴啊？没有，你可以随便假设，对不对？可以随便假设我这个纵轴在哪里啊？所以说我们要怎么办呢？那你这个随便画一条纵轴，就是以随便一个作为起点的话，它就不是刚好 kx 减 omega t 啊，它就有一个角度的差呀，啊，会有个角度的差，啊，那么所以一般呢，我们要写成这个样子，写成这个样子以后啊，就说我怎么知道这个 phi 是多少啊？那我可以呢，啊，说我的 x， 我只知如果我知道x 等于某一个定值 ，t 等于某一个定值的时候，这个 y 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值是什么？那我把这个值带进去，这个带进去，这个已知是什么东西啊？那你就可以从这里头解出这个 phi 角是什么东西啊？哈，啊，所以呢，啊，一般我们是这么写。那么这个里头像这个角度我们称它叫什么，叫坡的向，叫 face， 它不叫角度，叫做向啊 face。 好，那么里头的这个 phi 呢，我们称它叫 initial face angle， 或者叫做 initial face， 叫初向角，又叫做初向，哎，初向。那么初向啊，你可以改变啊，比如说你写它45度、60度，但是这个初向45度跟60度啊，不会影响整个坡的形状，不会，它只会影响到什么？影响到这个坡啊，它的起始的轴在哪里？就说呢，其实的轴不同，它这个 phi 角就不同啊。等等，我们有图，我们在图上面跟各位讲一下哈，啊。那就是说，你这个 phi 不同的值呢，就是说你这个啊，如果 y 跟 t 的图形来讲呢，那就是也是这个 pulse 往前，或这个坡形往前或者往后挪动啊 ，y 跟 x 轴来表示的话也是这个样子啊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看两个坡啊，有个 B 坡，有个 A 坡。B 坡呢，我们就是用原来这个，它的初向等于零。那么 A 坡呢，它的初向啊，就是有一个 phi。比它多减一个 phi， 于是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phi 呢这样子处理，比如说我们把它归并到 kx 这一项放在一起啊，那我提出一个 k 来呢，它就是 x 减 phi over k omega t， 那就是说它的位置啊位置在改变啊，就是你改变的，就是说你有一个 phi 的话，比它多了一个 phi， 对不对？啊，位置
就改变了，跟它的不一样。它本来在 kx， 现在是 kx 等于这个，或者你把这个 phi 啊跟这一项写在一起，于是你把 omega 提出来的时候呢，那这个 t 跟这个 t， 你看就是差一个时间啊，时间啊。我们现在看这个图，这是 a 波，这个 b 波。啊，那 A 波比 B 波多减一个 phi， 那它的图形呢？你看 A 波就在这里 ，B 波在这里。那么我们就可以说，啊 ，A 波在任意时刻的时候 ，A 波超前 B 波一段的距离啊，你看。这 A 波超前它一段的距离，如果写成这种形状的话呢，啊 ，A 波在这里 ，B 波在这里，好，那么就是它们之间差这个就是 x 这时间的距离了啊，那就是 B 波要比 A 波提前一段这个时间到达。这就是它的相差了啊，相差里面有个 phi 的话呢，它的 x 也会改变啊 ，x 位置也有相差 ，t 也有相差 ，OK， 好，现在我们说一个波写成这种形状，我们称它叫做行进波。Traveling wave 就是说这个波在跑的，它不是固定在那里，固定在那里都好办，它是在行进的。为什么叫行进波？为什么叫行进波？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称为行进波？比如说我们现在把波函数啊画出来，原先是这个 t 秒的时候啊 t 加 dt 秒跑到这里来，如果再加一个 dt 秒，它就是这一条，哎，它会跑，哎，它会跑，哎，对不对？它会跑。好，那你怎么算它的这个速度啊？你就说你怎么知道，从这里知道它是一个行进波呢？现在我们这样看，通常一条绳子啊在这个地方震荡的时候，你的眼睛通常是看哪一点，会注意到哪一点？注意到这一点，对不对？这个波峰啊，在这里传过来，传过来，传过来，传过来。你会不会眼睛看这一点，觉得这个传到这里，传到这里，传到这里，会不会？不会看到，因为那里不容易看到。你不是看最高点，就是看最低点的，啊，这是最容易看到的一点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看最高点 ，OK。最高点就是最高点，就是它这个角度啊正好让这个 y 等于最大值，就是它这个向等于多少，二分之派的啊奇数倍，二分之派的整数倍，一个二分之派，二分之派的奇数倍啊，二分之三派啊，你看 n 等于0的时候二分之一派，再来二分之五啊，好 ，n 等于一二分之三 ，n 等于二的时候呢二分之五，啊，好，那么它呢，你所看到的这个位置啊，一定是这个向角等于这个值的时候，因为它在这个地方、这个地方、这个地方。啊，都一定是二分之派的奇数倍。
好，那么现在我们看，在这个 equation 里面呢，啊 ，phi 是一个定值，这边都是定值啊，啊，跟这个时间没关系的。啊，那这个里头 k 跟 omega 也是定值。那如果我把这个式子对 t 来做微分啊 ，dx over dt， 那这些都是零了，啊，这些都是零了，那就变成 dx over dt 要等于正的 omega over k， 对不对？正的 omega over k。那这个意思表示什么？因为这个永远保持某一个定值，你别说我现在要看二分之派，永远看二分之派，永远看二分之派。好，那么二分之派就是定值啊，啊，这个也是定值啊。但是啊，欧米伽跟 phi 也是定值，不过呢，因为你的 t 会改变嘛，时间总是前进的嘛，时间总是前进的，你这个值加起来一定要等于二分之派。我们说二分之派来做例子，那你这个 x 一定要怎么样呢？要增加嘛，因为你不增加的话，你减掉一个增加的值，怎么会等于这个定值呢？对不对？所以 x 也增加，那就表示说phi 是等于二分之派的这个地方是不断的位置不断的往前进，啊，位置不断往前进，那它就是什么？是一个 traveling wave 行进波啊，它的速度就等于 dx over dt 啊，那这个就是，这个要记起来哈 ，v 等于 omega over t 要记起来啊，哦 ，omega over k。好，如果我这个地方用加号，刚刚这里是减号啊，如果我这里用加号的话呢，那 t 增加，那你这个 x 呢要减少才可以啊，啊，才会让这个值啊等于一个定值啊，所以呢 dx over dt要等于啊，这个都是微分一下都是零了，负的 dx over 等于 dx over dt 等于负的 omega over k， 所以这个时候的波呢是朝向负 x 方向行进，所以这个波是一个行进波。好，它像如果这里是负号的话，它是朝 x 的正方向行进。这里是正号的话，它是朝 x 的负方向行进。OK， 好，这个是我们讲的行进波。